夏天开空调怕直吹又怕费电的，一定要搭上这个扇叶挡风板。它是把直吹的风打散成循环风，能让整个房间的空气快速流动起来，这样凉得更快更省电。不像老式的这一种堵的房间一点都不凉快，而且后面的杆能随便转，这样客厅的立式空调也能用。家里有老人、小孩，或者是怕吹久了肩膀不舒服的，就可以用它。夏天开空调怕直吹又怕费电的，一定要搭上这个扇叶挡风板。它是把直吹的风打散成循环风，能让整个房间的空气快速流动起来，这样凉得更快更省电。不像老式的这一种堵的房间一点都不凉快，而且后面的杆能随便转，这样客厅的立式空调也能用。家里有老人、小孩，或者是怕吹久了肩膀不舒服的，就可以用它。